这个小萝莉，猫呢？不为人就该咬你。呵呵，这头好长的，大脚儿就。挥手了，我一直在录，等你掏出来已经晚了。说是录海狮，其实就录妹子不错。看给妹子录一个。你看那个离得近，他们都在水里。你看，他们那水挺深，但是不能照相。哎，得用 GoPro。今儿海这么大。长时间，这小朋友高，这多高？